当时候突然就头痛，然后后来痛了可能有那么20年吧，一直有时重有时轻嘛。前几年就是有一次就感觉到我耳朵这里直接打开了，然后头部里面就感觉到你的耳朵就全部就通了，然后身体也通了，就是可能持续了有2-3个月时间，就每天就一点都不头痛了。然后有一天突然感觉到全身就全部就堵了，就是一瞬间就全部就好像进来很多生命就全部堵了，就这样子。就是头痛有可能大家有时候如果是从很小突然头痛，一定要查查鼻窦啊、鼻腔跟中耳，有时候是中耳炎，有时候是鼻窦炎，哎，导致剧烈头痛。一般你会查去拍那个鼻腔里边啊，肯定有些地方发炎了，它会剧烈头痛。一般小孩子一般都这样，就是感冒以后呢，持续性没好，就是里边它有些局部就鼻窦啊。啊，还有耳朵里边、中耳、局部就内耳里边有一些发炎，哎，他要是孩子们剧烈头痛，一般都是这种，基本上，啊，出现才就会头痛，神经性，因为鼻腔、耳朵里边它有神经导致头痛，啊，压迫的，哎，这个你可以查查你的鼻腔，哎，尤其鼻窦也啊，他鼻腔是通的，所以很多人以为是说我鼻子没有堵啊，但是其实是他里边发炎了，局部黏膜发炎，他就疼。就是头疼啊，你这个可以查查鼻腔，可以用点药，不是彻底就好了啊。还有你感觉到有很多众生进了你的身体，其实是有时候我们的比如修得很好的时候，有时候他会无意识出神，你知道吧，他就自己其实就像做梦一样的，他自己是不知道的。有的人比如说你进入光明境，你镇定进入光明境的人，有光明的人他会看到自己的神识出去了，没有光明境的人有时候丢了魂儿就看不见，就是魂出去了自己不知道啊，有时候也会出神，其实也会出神，但是因为你没进入光明境，所以你看不见自己出神啊。有时候那个神就跑出去，就像做梦一样，他跑出去呢，比如说他看见很多人进塔升起了，其实是一个神识啊，他跑到了一个蜜蜂那儿，蜜蜂窝里了啊，就是或者跑到一个就是有很多东西的那个地方，他没回来，他就觉得那些东西进他头脑里了，去身体了，其实是他跑到人家那儿去了，啊，他进了人家窝了，因为都，啊，是举例啊，就是所以大家就从这个了解，我为啥跟他说这个案例呢？从这了解，就是你认为你身体的兽角兽啊，很多其实是与你的意识是有关的，比如他是角兽，就是他有角兽嘛，他觉得哎呀，我很多东西在我这儿。因为他还没有进入虚空境界，有的人是修行修到虚空了，银河系太阳系都在他里边呢，因为万法都在虚空中嘛，他这个不是虚空，你还没修到虚空，所以你是你的神识啊，跑出去跑到个蜜蜂那儿，是吧，然后被蜜蜂包住了，很多蜜蜂，上百个蜜蜂，所以你在境界里边感觉到是那些东西进你了啊，就是那我看看在哪呢就是他这种属于就丢了啊，神识有一部分丢了，就是跑到蜜蜂，我给你找回来了。但是他在那个蜜蜂窝已经吓得快死了，就是已经抱着个脑袋，已经不行了。就是这种因为时间很久了啊，这种就是他的能量快消耗完了，就是这个神识的，就是这个。但是回来我清理了，应该暂时没问题。但是你可能还会做梦啊，还会感觉。堵塞一段的，但慢慢会好啊啊，先安心好了。我就是跟他这个案例就说，就是大家未来在觉受里边啊，就是跑了神儿这种事出现的时候怎么处理啊，自己怎么处理。第一是，首先你觉得你搞不定的，通通可以祈请观世音菩萨啊，祈请佛菩萨，你喜欢哪个菩萨就念哪个菩萨都可以的啊，因为都慈悲一样的啊。你比如观世音菩萨他发愿救苦救难，你就在首先坐下来静下心来祈请。佛菩萨帮你啊，因为你能力不够嘛，看不见嘛。第一，请观世音菩萨帮你。第二呢，就像你假如怀疑自己不是我去拿，就是他可能那些东西来是，然后第一是帮你，第二如果丢了东西，你觉得我好像丢神儿了，好像这今天心慌，好像神也拘不住，一般丢神儿神拘不住，睡不着，心慌，哎，这个基本上有时候容易丢东西啊。丢东西，第一是祈请，第二念自己的名字，啊，比如说。你自己因为你是法号不是兴起的嘛，你的每个细胞还没认呢啊，但是你那个本名俗名你不是叫了很多年了嘛，哎，这个你丢的那个东西也知道，就是哎，你就念自己的名字让他回来，他有时候是找不到路了嘛，回不来了，你念他名字他会跟着声音回来的，知道吧啊，自己不是这叫
民间也有这个，就是好像很迷信的叫叫魂啊什么啊，这种也是有一点点道理的啊。但是我建议你们都是修行者了啊，这个也是个方法，第七请佛菩萨菩萨加持，然后呢坐在那自己叫自己名字，你回来吧，有点怕，然后背着悄悄的，不要说老师教的，然后呢，有点怕，然后坐在那，不要对着家人啊，你自己静下来，心里默念就行了，不要哦，就像这大神做法的，就是不要这样子，然后静静的念啊，悄悄的念自己名字，然后回来每天做，连续做上个3到7天啊，没准就叫回来了，是吧？啊。那这不很简单，你丢了就交回他了吗？再回不来再说呗，是吧？哎，但是他这个呢，假如说回不来会出现什么问题啊？假如他这个魂在外边是很久很久很久，慢慢就回不来了，可能就哎丢了，那他就身体就会有点虚弱，知道吧？会影响他一些，就会虚弱一点。就是以后能不能补上，也有很多的方法，就是说自己再继续修了，毕竟那个我是个幻境嘛。啊，小我是个幻境，六根是个结，那神我呢？你那个魂那不都是梦啊，都是幻境啊，是吧？丢就丢了，不就丢个梦吗？是吧？丢个梦就丢了吧，是吧？那总在宇宙中它是不灭的，你记着，总有一天再撞上的，是吧？撞上自己附体了，是吧？有吧？这个世界可奇妙了，你千万别把自己搞得那么没关系啊。就是撞上就撞上了，丢就丢，丢了再慢慢来，先不要急啊。反正就是不是大家就是心里边有点苦，身体上有点觉受就不舒服嘛。只要零件没坏到，还不能用，不怕的啊，怕啥呢？除非说你现在皮肤的零件实在是，就是老师我实在不能用了，明天就结束了，那再赶紧找个什么怎么念佛号啊，怎么啊往生，你还能用个10年20年没问题，就用着呗。那零件嘛，是吧？这就是你承受坏苦肯定会的，借这个零件来去借假修真，就是了悟实相，这就是个假的，哎，他反正总会死的，哎，就这样，所以也，但是要爱惜它，滥用也是死得快。就是零件坏得快啊，就是这样，不怕的啊，没事了。